狗妈妈带来了六只小狗崽，一直围在大白的身边，仿佛一场感人至深的认亲画面。但主人表示大白有自己的家室，而且平时安分守己。这些狗子肯定不是大白的孩子，但是邻居们说有一只狗崽和大白一样的体色。这一定是大白的私生子。为了还大白一个清白，主人为他们做了亲子鉴定，结果是大白和他们完全没有亲子关系。主人调取了监控发现，原来狗妈妈把狗宝宝们一个一个从远处桥洞叼来的，可能带着狗崽们在外漂泊孤注无援，又刚好发现善良老实的大白，就来到了大白的身边寻求庇护。好心的主人也理解狗妈妈的不易，愉快地接受了他们。狗狗一家子也能快乐地生活着了。 爱情嘛，一只鸭子竟然喜欢上了狗狗。可是狗狗对鸭子并不感冒，鸭子每天都会追在狗狗身后，想用自己的执着打动狗狗。狗狗还会凶鸭子，以至于鸭子受伤。可鸭子对此并不在意，依然整天跟在狗狗身后，长时间的奔跑，让鸭子的脚掌都磨破了。主人看它爱得如此辛苦，就给它另外找了几只母鸭。可它对其他母鸭毫无兴趣，又从围栏中跑了出来。主人心疼鸭子，就给它穿上了鞋子。它再次奔跑在了爱情之路上，爱情如此，生活亦如此，生活不知苦和酸。新的一年，不能打工。 三次立刻走，步步高，左手掌，小鹿一阵风。看着河北队，小鹿在大风。太极八卦连环掌，总怕有山口。Party on a boy, make a big noise, playing in the street, gonna be a big man someday. You got mud on your face, you big disgrace, kicking your can all over the place, singing we. I'm missing you, my honey. Don't you? 我是一个被你变忧郁的小丑。Oh yeah, 每天的情话想不想听？找个 Tommy， 求求你给回应，让我开心。I'm ready. Oh, I love you, 但你总不相信，想把自己变帅只为了衬托。 这么多年来，我一直觉得自己有问题，我对世界的看法和别人不一样。我试着改变我自己，经过很多次的努力以后，我终于知道我是谁了。我是个智障。